哇，现在是早上的10点50分，出门开工吧。今天这个天像是要下雨的感觉啊，就穿拖鞋出去吧。今天起风了，出门开工吧。目标50单，搂它，穿个拖鞋。哇，好大风！这个天气要下雨，那个黑云一下子压过来了。大风。哎，就派了一个单给我，怎么回事呢？第二趟啊，4个拼好饭，第一趟1个单，第二趟4个，都是猪脚饭。发车，哎，刚少，又下毛毛雨了，12点17分。已靠近潮汕汤粉王，在您附近约48米。3个单，写了2个，发车吧。又下大雨了，穿雨衣又潮湿也没办法，赶紧送啊！这个雨又下了，我把这个水衣脱了，太热了。等一下单吧，单我就得去。1点钟了。Hello， 大家中午好，我是黄师傅啊，现在是中午的1点整了，下这么大雨，等了10多分钟了，一单都没派，回去了，衣服也没开。去买个快餐回去吃饭了。今天中午2个小时啊，跑了12单了，够花了60块到账，加上今天前几天邀了3个那个租电池的人了，到账了300块，3个人的奖金每个人50块钱已经发了，所以说今天电池钱到账就行了，然后下午再出来吧。这个天气可能下午还要下雨，回去吃饭了。这个雨越下越大。哇，好大雨啊！回去。兄弟们，今天吃个3荤2素，16块。加个7毛钱的冬瓜汁啊，16块7，简单又得来一餐了。Hello， 大家下午好，我是黄师傅啊，现在是下午的5点钟了。今天本来可以挣个10个点的，结果负1个点卖飞了，涨停了，然后去买了才涨了2个点。今天没挣到钱了，所以说要出来跑一下外卖，要不然今天又挣了3600了。没有这种命算了，出门干工吧。5点整，东北哥也没打了。嘿嘿，我去平洲又回来了，哈哈。今天周末，车好多，主要是没单，一起坐牢。第一趟啊，4个单，送第一个顾客这里，蓝色公寓，有电梯的，给他送。又是一个7楼，爬起来，7楼才到5楼。6点50啊，今天有点单，又是4个单，起了3个，可以，比昨天好很多。今天说实话有点单哦，又来4个，起了3个，可以，每天干个40多吧。发车。8点20分又下雨了。现在下雨了，先下线，躲雨。喂，老板请客，喝维他柠檬茶，纸盒的有吗？纸盒的。啊。我想喝那个铁罐的。这里没有啊。纸盒在这边。对。你喝啥？我想喝铁罐的，铁罐没有啊。老板请客。今天晚点吃饭吧，9点28分了。这趟5个餐，取了3个，送完快40了，今天还可以，有点单。发车。
Hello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黄师傅啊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48分了，出来快5个小时了。中午是12单，现在是38单了，出来搞了26单，可以了，5个小时26单，1个小时5单。吃饭去吧，吃完饭接着干，今天看一下能不能干个50。有点晚吃饭了，先换个电池再去吃饭吧。坐电梯下去。豪华小区就是不一样。换个电池吧，9点50多分了，换个电池再去吃饭。剩24的电。兄弟们啊，今天吃饭有点晚了，10点07分了，吃一个烧鸡饭吧，15块的，一个饭，2个青菜，一个例汤。葱炒汤，简简单单又得来一餐了，美滋滋。吃了饭过一会儿才派单了，3单，2个奶茶，1个汉堡。送吧，先送这个进了，那2个还没起。快11点了，最后一单了，这个是哪个餐的什么水？11点50分，很近了，送完收兵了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，我是黄师傅啊，现在是晚上凌晨的12点整啊，收工了。今天出来的比较早啊，5点钟出来，跑来跑去又浪费了半个小时啊。今天总共干的时间计算一下，中午是2个小时，晚上是5点整出来的，吃饭花了30多分钟吧，就算他干了6个半加2个小时啊。今天跑了8个半小时啊，8个半小时的战绩怎么样呢？不怎么样。现在向各位老板汇报一下我的战绩吧。8个半小时跑了46单啊，41公里。46单有多少钱呢？46单乘以4块8，我们平均下来一天就是4块8嘛，然后有个220吧。现在想挣个300，起码要熬10到12个小时吧，最少10个小时以上，而且还要他派单的情况下，可能今天是周末，加上这2天下雨吧，很多人退出畅跑了。畅跑多的情况下，你账号不好的人根本就没什么单派了。而且现在畅跑很多都在抢单了，就是一直盯着页面刷着那个页面抢那个便利店的单，抢到的话他会跟几单，如果抢不到的话他就不跟单。现在的行情就是这样。然后很多人，我看很多人来评论我啊，那些不好的评论就是评论我什么行情不好还整天跑。我没说过我不跑外卖，我说过我是跑完今年，是吧？今年都没跑完你就来评论别人。我只是说真实客观的反映出行情，反映出单量有多难跑，不代表我从来没说过我不跑，是吧？包括我视频的标题，我也没说我不跑外卖了，我只是说可以考虑转行，不是说我决定不跑了。然后市场那边今天很气愤啊，卖飞了一支票。我昨天9块2毛1买了中升动力啊，然后今天它低开4个点，将近4个点吧，有点吓到我了。然后我早上又看到那个石油大涨嘛，脑子一热，它拉到2个点左右我就割了，我去追石油，发现石油通通都涨停了，一脸懵逼，一看我那个票直接从-2拉到9个多点了，然后午后还是涨停了，等于是卖飞了12个点，12个点有个4000来块钱了，我的本金有将近4万左右吧，有个4000块钱。然后中升动力卖亏了2个点嘛，买石油挣回来2个点，所以说今天没怎么亏钱，也没怎么挣钱。今天好像也是亏30来块钱吧，反正就亏0.01个点，亏了35，好像是，也不错了。我感觉今天行情也不好，很多票都在跌。现在这个时候
如果挣不到钱的话，挣不到钱的情况下，我们就保住本金，尽量的保住自己的本金。你说要进来 A 股，很多人都劝我买着就不要动了，是吧？不行的，这样是挣不到钱的。因为大部分散户买进去都是被套的，从第一天买进去就是被套，然后等了4、5年，很漫长的时间在等待，就是为了解套。这种不是什么投资理念啊。我们人家那些厉害的人，像巴菲特，人家是买入涨了之后继续持有，不是说被套了持有。所以说在 A 股啊，我认为要紧跟热点，紧跟资金的流向才能挣到点钱，就是跟准大资金嘛。大资金能吃肉，我们就喝口汤；别人挣大钱，我们喝口汤。虽然说轮动的危险性很大，但是收益也很高，风险与收益是并存的。你买一支票被套了，连续套了你几年了？几年后如果还不解套，你浪费的是不仅仅是时间了。所以说，每个人的策略不一样吧。你如果觉得你的策略能挣钱，那你就按照你的方法，没必要说是别人要一直按着你的策略来走。不管你用什么模式，是吧？超短也好，价值投资也好，或者波段也好，只要你能在这个市场挣钱就行了。只要你的方法能挣到钱就行。我们来市场是挣钱的，不是来被套的。所以说每个人的适合什么风格，适合什么操作方法，什么打法，就按照自己的熟悉的思路和配方来打，没必要跟着别人来走。我们不需要看别人的脸色，包括我们跑外卖也是，今天想休息就休息，少干2单也没事，是吧？客户屌我就加他餐，下一天我可以不送，是吧？这些都是由我们自己来安排规划的。我们的很多人的人生不需要别人来指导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自己要走的路，所以坚持做自己就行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拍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和支持，收工回去睡觉了，拜拜。